在澳洲这个房地产市场稳定增长的环境里，投资期房呢是一件轻松愉快赚钱的事儿。有时就这么简单。期房呢，就是买房的时候房还没建好，不能马上入住，得等。你不是不知道，我等了4年。我呢是很喜欢买期房的。你想啊，前期签好购房合同，只需要支付房价的10%定金，然后就等着开发商去平整土地或是开工盖楼，到时候交到你手上的房子肯定不是现在这个价了。举个例子，2020年初买一个皇后港码头1期的2房公寓，价格呢大概是80万左右，签约付款交8万定金。2022年4月，皇后港码头2期项目开始卖了，2房公寓的价格最低已经90万澳币起了，只是过了2年，这笔投资就已经获利了125%，开不开心？期房的好处就是不需要还贷款，也不用缴税，签一份合同付10%定金，就可以跟上房产增值的列车一路往前开。虽然买期房不属于高危投资，但风险还是存在的。比如说合同的落日条款，要是开发商不能在规定日期内完工，把房子或土地交给购房者，双方都有权利放弃合同，等于放弃了增值空间。或者交房的时候没有提前准备好贷款，无法完成交割，就会被没收10%定金，房也没了呀。所以要注意开发商的背景、自己的资金状况，还有项目本身的增值空间。投资有风险，购房需谨慎。感谢你的关注，我是爱盘房的凯蒂。